20年了，中欧已经成长为和奔驰一样的世界级品牌。做人做事儿，如同操控一辆汽车，不仅要有迅猛提速的魄力，稳健行驶的耐心，源源不断的动力，清晰明了的方向。我认为更需要有一种感恩的精神。从一个普通的设计员，到今天执掌员工超过10万人的北汽集团。 一路上，我感恩每一位为我填充能量和指明方向的滴水之恩，当涌泉相报。毕业16年，我从来没有忘记过母校中欧国际工商学。我希望用自己的方式去感恩母校。我是1996级 EMBA 的徐和宜，心怀感恩，相随一生。